秋意凉凉啊，现在温度开始降低了。我这边是广西，温度还有20来度，还没想好怎么让他们冬眠。初步打算是圆环境过，什么都不加了，看看情况再说，不知道能不能行。如果不行，还要加什么好？我是打算加个盒子，里面铺垫干的苔藓，放里面让他们自己选。